可能有些那种就是南北朝时候乱世时候的那种特别变态的那个。有机会，有时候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先把最坏的情况告诉我，有心理准备。也许有一天我骑上了枝头，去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到明天没有变得更糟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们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要弹那个昨天晚上唱 K 刚唱过这个原调。毁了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每个字。所有知道我的名字的人啊，你们好不好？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未来会怎样？当我当你人情冷暖，当你决定为了你的理想燃烧，生活的压力，生命的平庸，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。太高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今天晚上就是你们临走前看了一下词儿，然后词儿也忘了，曲也忘了。哎，我要说一句啊！我作为那个瓦尔南从大学开始的音乐之路的见证人啊，说一句，我第一次听他完整的唱一首歌，完整的弹唱一首歌，不能算完整。第一次听他完整的温柔的唱了半首歌，非常给面子，非常给面子。以后我也要练一练了，向李超鹏同学学习。李超鹏，你休息差不多了。超鹏，你大佬。